回到港口开启了飞稳。世界速度航海协会宣布，法国帆船选手加巴特以6天10个小时的差距，打败了去年法国同胞创下的纪录。加巴特也是其他世界纪录的保持人，他曾经在24小时内航行了1576公里，也只用7天15个小时横渡太平洋，写下历史纪录。